Hello，大家好。这堂课主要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 Stable Diffusion 的一个界面啊，也是我们做推文比较常用的几个步骤啊。首先，最上方啊，切换 AI 模型这里，我们下载好的模型啊，在这里是可以随意切换的。但是这个要配合着后面这个 VAE 文件来使用啊。这个下堂课我会给大家来演示啊，给大家操作一下。然后中间这两个数值啊是默认的，咱们不用去管。再往下来就是描述词，我们 AI 绘画自己写完描述词之后，复制到这里就可以了。但是啊，这个词一定要用英文的，中文它是不识别的。包括下面这些负面描述啊，负面描述，这个我们不想要的词语啊，我们不想让它出现的词语，也可以输入到这个地方啊，让我们图片效果更好啊。然后下面就是采样方式，这个采样方式一般我们就用第一个就可以啊。像二次元图片的话，一般第一个或者这个 2M 这个也可以啊，就用这两个就可以了。然后这个采样步数啊，采样步数一般情况下，电脑好一点的同学啊，它可以调到30，差一点的同学20就可以了。因为这个采样步数越高啊，它的画面就越清晰啊。当然对你的电脑要求越高啊。画面修复啊，这个修复也是要吃电脑配置的，一般情况下我们很少用得到啊。这个宽度和高度就是我们图片的宽度和高度啊，大家可以根据自己需求去弄，但是尽量不要调得太高，因为我们出完图之后还要去拿那个脚本来把它这个图片清晰度给它拉到高清。我们正常来说就是让它小一点，让它快速出图就可以了。然后接下来就是生成图片的次数，我建议大家做生成图片的时候，先生成1张就可以。如果你觉得这张满意的话，是不是咱们再来给它多生成几张，这样去操作。然后下面这个作品影响度啊，这个也是建议不要去轻易修改它，因为它这个数值越低啊，你这个图片的随机程度啊就越高，数值越高啊，它就会根据你关键词啊，就听你的关键词的命令，就权重就越高啊。但是正常7就可以啊，7就可以。还有这个随机种，这个也不要轻易改动，负1就可以，它就是随机的，负1就是随机的。包括控制网格，还有这些美学优化，这些都是插件啊。后面课程我会讲，包括一些图转图里边的局部重绘、画面延展，还有这个动作编辑器，这些都属于插件了。这些后面课程都会讲。这堂课主要是带大家认识一下这个基础界面